住在汉阳这边的朋友，你们吃个自助餐真的好便宜啊！就只要49.9，这全场上百种菜品都可以随便吃，就连锅底啊都是免费的，而且还是有7种味道给到你随便选，全都是些值钱的东西。这现切肥牛，什么毛肚啊、鸭肠啊，这各种各样的小海鲜啊！哎，他们这次开到汉阳来，甚至还新增了樱桃，这包括芭乐和木瓜，还有菠萝蜜啊！我感觉光是吃水果，吃我有呢。这边还有自助区啊，你看像这可乐啊、咖啡，各种各样的调料啊，包括花茶、冰淇淋是全部免费。你们一定要试试那个吃播圈爆火的粉色小汉堡，它还会报价啊！哎，我感觉上百元的自助都没有这么多东西吧？更何况他们家现在50都不到，因为那个49.9是预售价格，所以才会这么便宜。反正天街店开业的时候是直接排队到这走廊上面来了，那口碑都很好啊，所以就马上在汉阳又开了一家。这个49.9的预售价要是没抢到的话，哎，真的是要拍大腿了。